和天王周杰伦结婚后陆续生下三个宝贝孩子，一家人生活幸福美满。当时与周杰伦结婚的她不过只有22岁，但已经将妈妈和妻子的角色掌握得无可挑剔，深得老公和婆婆的喜爱。日前她在 IG 晒出美照，身穿泳衣大方秀出好身材，引来不少粉丝大赞昆凌真的太漂亮了，完全看不出来已经是三个孩子的妈妈。不过昆凌却透露，生完三胎后有一阵子觉得自己的肚子没办法恢复到产前的平坦模样，因此感到非常沮丧。随后她为了恢复身材，坚持不懈的健身以及练皮拉提斯，一直到肚子渐渐收紧才重拾自信。昆凌也透露，从这段旅程中学会了照顾自己的身体，并对粉丝喊话表示无论如何都要爱自己，该举动让不少粉丝感到很温暖。更直呼没想到昆凌也要很努力才能维持现在的美貌啊。Bye.